这国内奥特曼真是搁着闷声发大财，悄咪咪的就又推出了2款新的低端可动，只不过呢又是低价，只能说不愧是他，既是光又是人，还是摇钱树。这遇到个低价过手，连财团躺着都拿钱啊！当然呢，这2款还是卖的比较便宜的，只要65块钱还包邮，也就10顿早饭钱。只可惜这一拿到手这么个大中奖，这真的整得我心累。也不知道这工厂大妈是喜欢上班抠脚呀，还是他特地要在这脸上划2刀疤，致敬一下迪迦这历经的3000万年的沧桑。不过转念一想，这玩意的主要人群熊孩子好像都是这样玩玩具的啊，那确实这漆涂的好不好都没什么太大影响。说归说，就我个人感觉呢，还是这边的黑暗迪迦的涂装更有质感。而这个复合型的呢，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有一股塑料感。其实他们的这个体型方面呢，整个看上去都还算比较的正点。虽说不知道是不是他们吃太好了，感觉有点发福，但就现在这个造型，绝对是吊打了一个奔得像个谢特的老版本的。其唯一跟老版本一样的呢，可能也只有这个快达到我境界的17.5厘米的身高，剩下除去这个略显突出不那么好看的胯部，以及背后这个死亡爆裂回旋冲天恐怖螺丝孔之外，这外观造型也没啥毛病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接着就来听一听他们的音效。那么这2玩意呢，虽然都是同模改色，但是他们的音效呢还是有所不同的。首先我们拿出常态迪迦，按动它的按钮就可以触发它的变身音效。而因为是列表循环制，所以在按下去之后呢，就会播放下一条必杀音。最后一条呢，则是被人暴揍了闪红的音效。而黑暗迪迦的这3段呢，则是完全不同的音效。你说这算不算万代突然抽风发的良心？不过它的这个音质呢，还是照样的垃圾。总之，这个迪迦跟这系列的其他新宿体一样，丑的要死的劣质可动手加正面限定的造型，但是它毕竟只要60多块钱，能有这个表现呢，性价比还是很不错的。好了，该扯的都扯上了，我要去带小孩了，我们呢就下期视频再见吧。